我上村委啦，晚上就不用等我吃饭啦。你当个妇女主任，怎么天天晚上往村里跑啊？你怎么那么忙啊？怎么啦？刚刚会计给我打电话说村委比较忙，最近事情比较多，我加个班，怎么啦？前天晚上是支书给你打电话，昨天晚上是村长给你打电话，今晚上要换会计了。你就知足吧，你活了30几年，房子买不起，车子买不起，要不是我当上妇女主任啊，才把这个小卖部盖起来，你才能喝得起酒，你心里面买点逼数嘛啊！那你去吧，但是你晚上啊，不管你跟谁在加班，记得把那个窗帘给拉起来，把那摄像头给关掉。要是被别人给发现了，我这张老脸往哪里搁啊？得啦，我知道啦。有人。